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2月16日，欢迎收看第3期《望美读报》，我是 Cherry。美国总统拜登16日就击落中共间谍气球事件向美国民众发表讲话。拜登表示，侵犯美国主权的行为是不可接受的。他第一时间就下令要求尽快击落气球。拜登还透露，他考虑与中共领导人习近平直接交谈，但不会为击落气球道歉。此外，结束演说后，在接受美国国家广播公司新闻网专访时，拜登说，习近平最不愿意做的事就是从根本破坏与美国以及和自己的关系。综合报道，美国总统拜登16日向美国民众发表讲话，就击落中共间谍气球和3个不明飞行物事件阐述了美国政府的最新态度。拜登表示，下令击落这颗高空气球的决定是发出一个明确的信息，即任何侵犯美国主权的行为都是不可接受的。拜登表示，他第一时间就下令要求尽快击落中共气球，他还将下令击落所有任何威胁美国安全的空中物体。在不到10分钟的电视讲话中，拜登表示，美国不想要新冷战，美国将继续与中共对话。拜登进一步补充，希望我能与习近平主席进行交谈，并查明事件的真相，但我不会为击落这颗气球进行道歉。此外，拜登在结束演说后接受美国国家广播公司新闻网专访表示，习近平最不愿意做的事情就是从根本破坏与美国以及和我的关系。据美国国家广播公司报道，拜登在专访时表示，他不认为在击落中共间谍气球后，后续又击落飘在北美空中的不明物体是反应过度，他听取的是军方建议。拜登表示，面对政治压力，不打下来还更轻松。美国于2月4日击落了一颗中共间谍气球，美方认为气球在执行搜集情报的间谍任务。随后，美国分别于2月10日、11日和12日击落了3个不明飞行物。不过，拜登也同其他美国官员一样承认，目前没有任何证据表明最近被摧毁的3个不明飞行物与中共间谍气球计划有关，也不是来自另一个国家的监视设备。情报人员评估任务，他们很可能与私人企业或研究机构有关。联合国经济社会和文化权利委员会本周在瑞士日内瓦针对中共的状况进行专题审议，多个国际非政府组织提交相关报告，揭露了中共当局的人权侵犯和文化灭绝等行为。中共官方代表为当局立场进行了辩护，可对于战狼一本正经的说瞎话，现场时不时引起各国代表们的嘲笑。自由亚洲报道，2月15日、16日2天，联合国经济社会和文化权利委员会对于中共国履行经济社会及文化权利国际公约情况的第3轮定期审议在日内瓦举行。此前，代表新疆、西藏、香港的不同团体和其他国际人权组织已向委员会提交了相关报告，提出他们对于中共人权现状的质疑。会中，该委员会成员轮番向中共代表团提出诘问，包括外界指控中共对人权捍卫者的恐吓和报复，对西藏人、维吾尔人的文化灭绝和人权践踏，以及香港对国家安全的定义等。中共代表也在会中发言，为当局立场进行辩护，否认所有关于人权侵犯等的指控。为期2天的审议就是在这种你来我往的辩论中进行。代表维吾尔人权项目出席会议的资深技术联络撰稿人彼得·欧文表示，中共当局的很多回答要么胡说八道，要么无视问题，要么罔顾事实进行编造。例如，会中针对新疆维吾尔人遭强迫关入所谓的教培中心的问题，中共代表作出如下回应。你问到为什么会有围墙、铁丝网等拘留设施，我想这是一种误解。教培中心是一个学校，它当然有一个学校必要的安保措施，和监狱、看守所这些拘留措施是完全不一样的。据欧文透露，中共代表的这种回应常在现场引发人们的嘲笑，因为中共的叙述显然和外界多数人认知的大不相同，甚至十分荒谬。尤其是如果中共代表无视问题或者改变话题，委员会要求他们必须现场回应。联合国经济社会及文化权利委员会由18名独立专家组成，这次中共官方组织了40至50人的庞大代表团。出席会议的人权捍卫者国际主任夏仁磊在推文中写道：“我毫不夸张，会议有一种公开较量的感觉。人权条约机构的独立专家对上争先恐后的为自己的政府的反人类罪行辩护的中共官员，这就是人权对话的样子，透明、直播、开放给民间社会参与。它让中共官员出现在镜头前，记录在案，让世界见证他们逃避责任的谎言和诡计。”
美国司法部和商务部16日宣布成立颠覆性技术打击小组，执行相关法律，来保护美国的先进技术不被美国的敌手国家非法获取和利用。这是中共间谍气球事件发生后，美国阻止中共通过非法手段获得美国先进技术的最新举措。司法部和商务部在一份声明中说，该小组将汇集来自包括联邦调查局、国土安全调查局和全美12个大都市区的14个美国检察官办公室的专家，目的是打击非法行为者，加强供应链，并保护关键技术资产不被美国的对手国家获取或利用。美司法部副部长丽莎·摩纳哥在一份声明中说，使用实时情报和21世纪的数据分析，颠覆性技术打击小组将反击试图盗走美国最先进技术的对手。声明中提到的美国对手国家包括中共、伊朗、俄罗斯和朝鲜，但美国执法官员表示，迄今为止，中共依然是美国技术创新和经济安全的最大威胁。美助理司法部长奥尔森表示，颠覆性技术打击小组打击的目标是那些通过非法向外国对手转让敏感技术，从而危及美国国家安全和法治的人。美国必须在执行出口管制法律时保持警惕。最近几个月，拜登政府一直在准备限制美国企业到中国投资，特别是在先进计算机领域。纽约时报稍早报道说，新的禁令估计最近2个月内就会公布，而且美国政府这次准备将限制范围扩大到一个新的领域，这就是美元系统。美国拟瞄准7寸切断中共的美元融资渠道。全球首屈一指的光刻机制造商荷兰的艾斯摩尔15日表示，一名驻中国的前员工窃取该公司的机密资料。之前是随后披露，被窃取的数据来自芯片机技术存储库，漏洞发生在一个存储库中。该存储库包含对生产一些世界上最先进芯片至关重要的光刻系统详细信息。艾斯摩尔公司15日宣布，一名前中国雇员窃取了该公司的专利技术机密，但没有详细说明窃取了何种数据。而彭博引述之前是报道，遭窃取的资料库中包含用来生产全球一些最先进芯片的微影系统细节。之前是说，这些资料来自名为 Teamcenter 的产品生命周期管理程式，而这个工具是在内部使用。根据提供该软件的西门子网站 ，Teamcenter 充当技术信息的共享仓库，允许不同员工团队协作和管理他们的产品开发。据该网站称，它允许共同访问所有与产品相关的知识、数据和流程的单一存储库。另一位知情人士则说，艾斯摩尔这起数据外泄事件涉及的是技术资料而非硬件，是过去几个月一名男性员工所为。这也是艾斯摩尔不到1年内第2次对中国员工发出这样的指控。因为在生产先进芯片的关键环节中扮演角色，艾斯摩尔已成为中共锁定的目标。该公司去年在中国约有1500名员工。聊天机器人 ChatGPT 引起了全球关注，这显示人工智慧 AI 已有一大进步。不过，在亿万富翁马斯克看来，这是大家都应该担心的事情。马斯克15日表示，人工智慧是对未来文明构成的最大风险之一。据美国财经媒体 CNBC 报道，马斯克表示 AI 有正向的一面，也有消极的一面，它有很大的前景、强大的能力，但随之而来的是很大的威胁。值得注意的是，马斯克是 OpenAI 的联合创办人，而 OpenAI 正是 ChatGPT 的开发商。根据马斯克的说法， ChatGPT 向人们展示了 AI 已经变得多么先进。他表示 AI 已经进步了一段时间，只有没有一个使用者界面能让大多数人使用。马斯克认为，虽然飞机、汽车、医药等领域都有监管安全标准，但现在还没有任何规则或法律来控制 AI 的发展。他认为需要针对 AI 进行规范，相比汽车、飞机和医药， AI 实际对社会构成的风险更大。马斯克坦言，虽然监管可能会稍微减缓 AI 的发展速度，但他认为这也可能是件好事。好了，以上是本期沃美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